办签证去了，过了吗？好事啊，你这卫校争光了，机票买了吗？不对啊，怎么感觉你不太开心啊？意料之中的事，没什么开不开心的。不对，你不正常，你是不是对异地恋没有信心啊？喝了你的粥，感觉好多了，辛苦了，谢谢你哦。哎呀，现在人不总说吗？这只要不踩在对方脚上，那就都算是异地恋。而且现在这通信科技多发达呀，电话、微信、视频，这虽然人不能在身边，但是音容宛在嘛。建议你和庄慧一起重修一下小学语文。还有心情说我风凉话，看来你都已经规划好了。你这小学数学也没学得太扎实啊。你这小数点都点错了，不对啊，你这差着数量级呢都。小鱼不会心里有别人了吧？怎么？忘了，小学没有逻辑课。说风凉话都说的这么拐弯抹角的。还有，没心情也能说风凉话。老板也太吓人了吧！哎，我时间差不多，我得先走了。啊，你还没吃完呢。可是我只请了半天假呀。于显这小子呢？我得把他一起顺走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们机器好像有点问题，要不我修好了待会儿找你。没事没事。哎，不行了，我真的来不及，我得先走了。你记住啊，男儿虽好，但是观众呢还是长官配哦。我走了。好啦，约会就迟到半个小时，看吧，你着急的。我不是约会，是工作，而且说好请半天假，那就半天嘛，不能因为老板好说话就占人家便宜吧。走啦。哎，你要是聊占便宜，那我可就不困喽。不困喽。走啦，拜拜。哦，什么黑卡、白金卡，关键时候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怎么去这么久，掉进去了？啊，叫什么？啊，美人姐姐，你想掉哪里啊？我都陪你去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嗯，等一下，我还要去公司一趟。虽然我老板很可怕，但还是要跟他商量一些对策。服务员，买单。先生，机器修好了。好。怎么能让小朋友请客呢？美人姐姐，你为什么老把我当小朋友？下次，下次你来请。你又说下次。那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晚吧，怎么样？吕姐，还记得在清水村我说过那个我还没想清楚的问题吗？现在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喜欢庄宇。这么直接吗？喜欢一个人，你就算我想掩饰也掩饰不住的。好了，别说了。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吧。你这么好的男孩子，日后不必见我，去见你喜欢也喜欢你的人吧。美人姐姐，我佩服你的勇气。我？这算什么？其实我也还没给郑卓表白。庄教授他这次把论文写成了，得到了海外顶尖学府的认可，他这一次这么棒，不愧是我喜欢的男人。啊。
那你们这……不对，我们还得庆祝一下，是吧？还是你想的周到。庆祝？不行，我得先去把公司的事情搞定。那我先走了啊，你慢慢吃。不是。喂，俊总，我下午来趟公司，你在吗？之事，久而不闻其香。受伤，我想要站在你身旁，紧靠着你。半天认识了，过了吗？好事啊，你这微笑真光了。从来没有任何事动摇过我对专业的追求。老大，你带啊？这花怎么了吗？我怕我走了，没人能照顾他了。有约会啊？没有啊，你要是想聊，我奉陪。我不想，我不想，你没有约会，我还有呢。哎呦。病刚好就这么有精神，这就是爱情的力量，你不知道了吧？别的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，咱俩现在属于相看两厌。哎，赶紧走吧，谁也别看着谁。哎呀，俊总，你别这么说嘛，在我心里你还是永远的超级帅的。停停停，打住，停，免了啊！你的这些溢美之词留给你那教授说去吧。你知道就行，正好我也懒得说了。那个方案就按咱俩说的改吧，退下吧。知道了，拜拜哦。猜猜我是谁？手这么凉，病刚好，要多穿些衣服。哼，你怎么不猜我是谁啊？还能是谁啊？这么矮。我还矮啊！外面风大，要多穿些衣服。嫌我矮还走这么快，跟着我干嘛？走得不快，腿长而已。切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腿也很长。给你，这什么？吃的。是。哎呀，快点邀请我进去啦！怎么连勺子也不给我呀？谢谢。你看，要不是吕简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你的论文已经写完了。